呀，扇子借我一下，我好热呀。其实对嘴也是最暖的。我们两个都可以，就这个手三我不习惯，我们两个都可以想。今天这个舞美真的有点棒，但是他们很抢戏，就他们真的很棒，很抢戏。我觉得你们已经很棒、很优秀了，可是我就有一个深深的感觉说，你们不能他只能扇一边，你看要么这边，要么这边，不要，不要，就让他扇。对，这个舞美实在是太强。所以我就想说，下一次如果真的，如果你们还要组队，还要带队。